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今日点击节目，我是石涛。昨天呢，在这个冬奥会上有一个场景，我看了那一段，我觉得非常非常有意思。这个冰球啊，女子冰球，美国队跟加拿大队呢争冠军。这美国队呢，从这个第二节的时候呢就领先了，1-0，到了第三节呢，到了2-0，离比赛剩下3分多钟的时候，还2-0领先呢。哎，就在这个时候，哎，加拿大翻盘，进了一个球，3分多钟进了一个球。翻盘之后又打了一共剩三分多钟，打了1分多钟，大概我注意那时间是在1分40秒啊，是30多秒的时候，加拿大把大门换下去，然后再换上一个进攻队员，拼了。就是门不要了，城池不要了，跟你干了。美国队的一个队员在阻挡防守这加拿大队员的时候呢，这个球到他的这个杆下之后，他这一杆打过去，这球就冲着加拿大大门就去了。这就中国人的话叫鬼使神差啊，那就活该，那只能叫活该。这个球那么大一大门，他打在门柱上没进去。那个时候大概是一分，离比赛结束1分20秒左右，加拿大那球员回去把球又带回来，在离比赛结束55秒的时候，扭脸又进了一个球，就打平手了。那家伙你看那场上吧，那加拿大那个人，那女孩就全都疯了，然后这个美国的女孩全都懵了。加时赛还是20分钟，打到10分钟，还剩10分钟，大概15秒左右的时候吧，那加拿大那个以多打少又进了，然后加拿大得冠军了。那家伙加拿大疯了，那全都，你看那新闻没别的，就是这球了。美国的女孩的哭啊，就是那都是那叫无声的泪，就输的心里头，我跟你说那才搓火了。那是啊，对不对？本来你都上了10米跳台了，那加拿大人还在底下潜水呢。这家你在10米跳台那高度待了50多分钟，这加拿大这个人在潜水里头闷了50多分钟，一扭脸一跺脚跑你脑顶上去了。人们说的话，这叫命运呢、这没办法解释的命运呢。今天大的天象，大的天意呢，摆在每一个人面前。有一个人被抓了，我刚才早上起来一睁眼被一看，哥们给抓了，全国政协的副主席，这个人叫苏荣，这个人老有名了。咱先看看那家曝光网这个爆料网站怎么说苏荣被抓的。这里面提醒大家，就是我说的很多天意，顺着天意而为的人就会有自己的未来，逆天意而为的人你就死定了。这篇报道的文章题目这么说的，全国政协副主席苏荣被查，妻子和侄子被抓。北京最新的消息，第12届全国政协副主席、原江西省委书记苏荣是令计划和周永康的集团的主要成员，中纪委对其展开调查。苏荣的妻子和侄子因为涉嫌严重经济犯罪被抓。这家网站说个词儿叫新四人帮啊。这个新四人帮的说法是，我跟大家提醒啊，是令计划、薄熙来、周永康、徐太厚啊。这个我个人的评论当中是绝不认可的啊，这个先说了。拼了命的要把这一波弄一块儿，给我的感觉啊，拼了命的要把这一波人弄一块儿，然后曾庆红跟江泽民大义灭亲，老好人了，然后就把他们弄死了，对吧？那他下面就把苏荣的经历履历啊都给说了一遍，但是呢，他强调的就是苏荣是听周永康的，这可能是那么回事，但是呢。你说是周永康当成了大老板打死了，上面没人了，这就我不信。而苏荣真正出名的，在国际上出名的，有这么一档事儿。
江西人大主任受贿案遭到起底，前江西省委书记苏荣实际是国际逃犯。所以江西人大主任受贿这些我这都根本算不上新闻了，关键是苏荣是国际逃犯。我相信很多朋友今天听这个字儿呢就有点哎怎么回事。那故事是这么个故事，2004年11月，当时是甘肃省委的书记的苏荣随团，当时团里面包括吴邦国，随团访问非洲，包括肯尼亚、赞比亚、津巴布韦和尼日利亚四个国家。在当时的11月4号下午结束对赞比亚副总统的国事访问之后，在返回酒店的途中，苏荣接到了赞比亚高等法院工作人员亲自送来的法院传票，被告了。当时包括吴邦国在内的另外14名代表团成员亲眼目睹了苏荣接过传票的过程。这里呢就是相应的一些正常的法治国家就是非常注重一点，就是本人亲自接了传票，这是一个法律程序的问题。就是说当他不是亲自接到传票的时候，他可以说我不知道，就说非常严谨，有第三者证明他接到传票，这是在传票的相关法律程序当中的很关键的一部分。然后这里解释，苏荣在1998年4月到2001年10月任吉林省副书记期间，同时是省610办公室的组长，610的。在苏荣主持吉林省对法轮功迫害期间，23名法轮功学员已经被证实迫害致死。2001年10月，苏荣从吉林转到青海任省委书记，一直到2003年8月，而在这期间他依然在执行着对法轮功的迫害。2003年，苏荣被调到甘肃省任省委书记。2004年11月份，随乌邦国出国，被海外的法轮功学员告上了赞比亚的高等法院。这是前后的故事。我们刚才说过，周永康的小蜜，姓纪的，对吧？姓纪的，他是从2003年转到公安部，任公安部部长办公室副主任和全国维稳办公室副主任，整个时间集中在这儿，而苏荣正是在这期间被告，非常有趣的现象。文章讲，法庭聆讯时间是安排在11月8号，当时苏荣不得不脱队，就离开代表团等待传讯。但是在2004年11月8号，苏荣没有出庭，有关部门因此通告赞比亚有关边界管理部门，在法庭作出裁决之前禁止放行苏荣。后来中领馆为苏荣请了一名律师，该律师请求法庭给被告一点时间做准备，法庭因此延期庭审时间到11月13号，但是苏荣再次缺席。随即赞比亚警方来到了苏荣当时的暂时住所，抓捕他，发现只有他的个人物品，而苏荣曾经下榻过的酒店记录显示他在11月8号下午2点钟退房，从此无音讯。那11月8号呢，本来是应该出庭的时间。赞比亚警方随后发出通缉令，全面缉拿苏荣归案。在赞比亚警方通缉期间，苏荣靠中领馆的协助几经辗转，最后逃回中国。那法轮功方面称不会放弃法律追究迫害参与者苏荣，计划将他告上海牙的国际法庭。2004年
苏荣上演了国际大逃亡之后，在06年低调的来到了北京的中共中央党校任常务副校长，07年转到江西省任省委书记。2013年3月苏荣卸任，被任命为全国政协副主席。那现在呢，对政法委体系的清剿是围绕着李东生当时被拿下，从那是真正的起端。而这种起端我们现在看到的方向，却是把610的这个身份的人放在了直接的目标的位置上。冯小刚呢，再次成为了这个新闻人物，这个挺逗哏儿。法广呢有篇报道这么说的，冯小刚坦言春晚让老百姓满意是瞎扯，得让领导先满意。冯小刚接受人物杂志专访时讲，马年春晚被网友们吐槽一事，他回应说，你说让老百姓满意，这是一句瞎扯的话，你让老百姓满意的前提是你必须让领导先满意，因为领导不满意老百姓看不见，对不对？我说我对春晚的改造如果能有 10% 的话，春晚对我的改造就是100%。完了。所以我个人的感觉说，当时看到冯小刚去主持春晚做总导演，你知道当时给我的心理想法是什么呢？他就想玩一票，他就想知道到底春晚怎么玩的，玩完就完了。那好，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